观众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徐文，我们又到了经营人生的节目。嘿、hey, 我是黄瑜。Yeah, 黄瑜徐文在这为大家服务啊。哎、对。我们今天要讲的一个主题啊，黄瑜就是在前一阵子啊、就台湾一个在新竹发生的很大的一个命案，对不对？对啊。你还记得吗？我记得我们上次还讲过，哇，这个不孝子怎么可以这样。对对对，就是因为他妈妈烧死了、把自己老婆儿子烧死了。对对对。把他的嫂嫂反正就是八个人吧，大概是啊、那主要的目不是主要就是因为父亲跟儿子两个人的争吵、那当然这也牵涉到这个财产的问题啊、对对对。因为他家那个房子呢是个轮胎行，对，但是地很大，地很大，然后刚好是都市都更的那个都更计划里面，哎、大概他们预测大概可以卖到8000万多，是是，哦、那他父亲就一直在犹豫，所以他就回去，父亲好像不肯嘛啊、因为这是他爸爸觉得这是他们家一个、对生财的工具嘛，对不对？希望传给他们嘛，啊啊，结果就没想到传给儿子，这个大儿子。然后这个二儿子呢就生气了，为什么传给老大不传给我，然后就跟父亲吵了以后就生气就把一气之下把那个房子烧了，把那个结果、在烧的时候他的妈妈他的老婆还在二楼还小楼上都在睡觉，他是个铁皮屋，还有妹妹在里面、是哇，就烧死了。对，当我们看到这个新闻之后啊，那当然他生气啊、对，后面我们就感觉忤逆不孝，而且哎，就是牵涉到钱的事情呢。对，而且呢，他是想说卖掉可以分钱。对，那爸爸是觉得这是一个家业，对 啊怎么样也不肯去那个。爸爸是个轮胎行嘛，对不对？对，他爸爸就曾经给过他50万，让他出去创业。对，结果创没几个月就又搬回家了。搬回来变成啃老族嘛，对不对？对，然后这个一阵不绝，然后每天就去打电动啊，就到那种，你知道那种电动玩具店。电动玩具，对，所以这个牵涉到，我们就为什么蛮感慨的，就牵涉到就是说父母难为啊，父母难为啊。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父母难为。对。我们来到美国啊、也有这种感觉啦啊、也就感觉，因为这个我们常常说我们这一代是会孝顺的最后一代，还是被遗弃的第一代，上要孝顺父母，下要孝顺儿女然后被遗弃的第一代啊。对，然后还有一个讲法啊，就是说我们呢是想不开，小孩呢下一代呢是想得太开，是，然后呢我们是舍不得，那么他们下一代呢是太舍得。对，是，所以真的是太舍得，花钱不考虑，做事也不考虑啊。那我们总是会，我们这一代总是会给自己留一点后路。是是，所以说这个是父母难为嘛，父母难为。在教育上呢，就因为这种情况呢，往往在教育上就出了问题。出了问题。那有时候这个亲子之间吵架呢，就是因为这个。讲话不当，或者用词不当，或者是教育不当，代沟。就像有的时候，我跟孩子，我跟我的孩子讲什么，我说，哎，那你看那个谁谁谁，当然我们无形中啊，就会说，哎，那个谁谁谁都好棒哦，他怎么样怎么样，然后马上孩子的反应就说，妈，你拿我跟他比吗？我不是他耶。你看，马上他就会的，他行又怎么样？那你去生个这种儿子了。对啊，对啊，所以他们很敏感的。对，对对对，还有啊，就是总而言之，不能做比较。对呀、对不对？就像常常讲说，哎，我以前可以做，为什么你现在不行？你是我生的，你起码都要像我。你也讲过这个话哦。那还有就是说，有时候你会觉得呢，小孩子就是说，什么又没有帮他了，姐姐没帮他了，或是爸爸妈妈没帮他了，又什么的。对呀、那我说，为什么人家要帮你呢？人家帮你是、我会说，人家帮你是一个感情，是一个情，没有帮你这是正常的。对，你不能够把没有帮你当成是一种理由。还有那种忤逆不孝的小孩呢，讲说。哦，我们的同学生下来啊，都是富二代，都是开车子去，然后我的每天都穿名牌，那我凭什么就要穿一个那种随便小店啊，路边小店或者是那个沃尔玛买的那种廉价牛仔裤啊什么的，不知足嘛？对他，然后人家脚上穿的是限量版，我为什么只是穿个20-30块的？所以他就有这种的啊、有哦 ，OK。然后他说他父母给了他好多钱哦，那这个。有时候就变成了形成了一种问题，但是有些问题呢，就我们追根究底，
我们来谈一谈吧。好，那就讲到就是说一般来讲我们先从孩子谈起好了。对对对，孩子一般来讲他们都会有一些他们所谓的他们的压力跟痛苦，对不对？对啊，就像刚刚讲说，我行你为什么不行？为什么弟弟行你不行？是为什么隔壁那个谁谁谁啊，跟你一起去拉小提琴，人家就能得冠军，你就不能得冠军？是，就是说我们父母常常会觉得说有用一种比较式的一个方式来教育孩子啊，嗯嗯，那可能就变成一种强迫式的，要他来接受你的想法，对，啊，对不对？那久而久之就造成他一种的心理的压力。对啊，你不行，你就给我看书，你不行，你就给我做得好，你如果做不好的话，第一个没有零用钱，第二个，取消你的什么什么优惠或者是什么福利，第三个呢，就是如果全家出去玩，你就给我在家看乖乖看书。就我们在小时候啊，你挨过打没有？有挨打罚跪。我爸爸打人是往死里打的。对。我爸爸吓死了，我爸爸会把那个他是军人会把那个皮带拿下来就来抽，然后我妈妈就会说你赶快跑啊，赶快跑，我就不跑。我爸爸是拿藤条，对呀，鸡毛掸子那个藤条打，哎呦那很痛。他们一般来讲就是说不打不成器嘛，就是打骂教育，对不对？一打就成器。为什么我气得要死？我不一个月不跟我爸讲话。真的啊？哦，那你还很厉害，我都不敢，我就不跟我爸讲话。是是。然后后来有一次呢，那个我真的不理我爸爸。然后有一次我爸爸好像在睡觉叫我的名字，然后我突然一下很感动，然后就开始流眼泪，然后就跟我爸道歉。其实错也不在你哦，是我们因为父母亲有时候他要面子，他就会强迫你做一些事情。对呀，我现在我你讲，那你不愿意做的话，那通常我们就乖乖的，就小时候听话。可是当你长大有了自己的想法的时候，你觉得没有必要的话，那我就脾气大概坏一点。也不是，我们那时候的教育比较是属于强迫式的教育啊。我最记得呢，就是说我爸爸带我去买皮鞋啊，那个年代啦，能到那个台北深深皮鞋啊，去买一双皮鞋是真的不得了的。对啊，在那个年代，因为那个要过年了嘛，爸爸很高兴就带我跟我妹妹去买，结果呢。那个深深皮鞋我就记得它是比较瘦长的，那我的脚呢是属于短胖的，所以穿一双也不行，穿两双也不行，穿三双我爸爸没耐心了，然后就打我的脚，然后穿的时候就啪打，这什么脚长的什么脚，我现在到现在这个我很记忆犹新哦。对啊，然后觉得这怎么想不透这个为什么打我的脚呢，又不是我的脚，怎么能怪我的脚，所以你看到现在可能就是或者是那双鞋刚好特价，然后他的那个经济啊有点拮据，不是不是，他那个他深深皮鞋做的鞋子不像我们现在还什么有宽的有什么，那个时候就是窄窄的，很贵很漂亮。以前就是说我们在乡下住嘛，能到台北去买深深皮鞋买孔雀行的衣服，就觉得是过年的嘛，就爸爸他们当时省的钱都给我们，所以他就会到现在你看就等于孩子受到的一点那种压迫式的就会记到，都一直记到。对、啊 对, 啊、对，所以我觉得可能现代的父母会比较注重跟亲子的关系、用鼓励的方式对来接受孩子的缺点，欣赏孩子的优点缺点。现在的父母也都不错啊，对，但是有时候会溺爱。对，就像尤其是一个小孩，差不多。那就像这次这个罗泰海的这个，我觉得是溺爱。那到了一定的时间，爸爸觉得这不行了，就决定他有，因为他两个儿子，一个女儿嘛。那女儿要嫁到国外。男孩子呢剩下两个，一看这儿子。原本其实我觉得是蛮疼他的，因为起码都给他50万，给他50万呢也不错了。对啊，他的哥哥都没有，点一点的这个，对啊，然后几个月不到就又搬回家了。搬回家以后，他就觉得做一个决定了，还是传给大儿子。大儿子可能稍微笨一点啊，但是他是一个一步一脚印。大儿子当军人退役嘛，好像比较实在，所以决定是交给大儿子。这个二儿子就不高兴了，同样是儿子，你为什么偏心？所以其实父母亲啊，他对孩子的这个爱都是很均等的啊，都是都希望每一个都很好啊，就是就好了，他就是这样子啊。那再来就是我们就讲到就是说，然后我们对孩子的认识啊，当我们要认知我们的孩子，人家说龙生龙凤生凤，
老鼠的儿子会打洞，对，对不对？就老师说你是遗传基因呐、啊，这个应该讲起来是遗传的一个关系。对啊，如果说你们这个就普通家庭的话，那你一味是的填鸭教育啊，希望他能够考上什么这个电脑啊，或者是理学的话，嗯嗯也许是不行的。那或者是那种家庭一板一眼的，你希望他去做个明星啊，就很多妈妈都是这样啊。嗯嗯，哎，女儿长得还可以，就希望做明星，可是那个唱出来的声音啊又不悦耳。悦耳，然后演的戏啊没有感情的话，那也不行的，所以不可以这样子这种要先认识自己的一个优点，优点，对对对对。而且呢，还要不要忽视你耳濡目染的这个存在？孟子三迁，孟母三迁。对呀、啊，身教胜过于这个言教。是，比如说，这个原生家庭呢是一个有问题的家庭，比如爸爸、常常家暴妈妈的话，那这样小孩子的话。哎，就觉得这个女人不听话，我就可以揍，所以就常常有这种情形。结果孩子长大了，他也觉得应该可以打你，对啊、打家暴、就是、哦，对不对？这个就是耳濡目染，那个暴力家庭的后遗症，暴力家庭的后遗啊。那所以我有一个感觉呢，就是成功的人呢一定会孝顺，那孝顺的人不一定会成功，是吗？这个是一个准则吗？哎，成功的人一定。这个因果来讲的话，他孝顺他才会有这个成功的没有，你成功的话必然是面面俱到，什么事都做到了。但是呢，你孝顺的人不一定会成功，为什么？也常常会愚孝。就是爸妈叫你做什么你就去做什么啊，不行你也是强迫自己去做。是，所以这个要认清楚。是，常常我们会觉得现在的环境跟以前的环境啊完全不一样。现在的孩子呢，他也许会听你的话，但是以目前的环境来讲，孩子有孩子的想法，尤其是在美国18岁以后啊，他根本就是一个独立个体，你都不能够去要他这样要他那样，对不对？对啊，那我们过去那个时代已经很能吃苦，因为你知道父母亲刚从大陆回到逃难到台湾，对，然后都是从零开始，所以我们的生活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简陋，而且辛苦的。父母亲为了养我们，他们也受尽了辛苦，所以这个我们也多数都很听话，是。但是现在小孩因为爱的教育吧，这个爱的教育呢，就可能就是说，哎。有很多事情啊你就没有办法了，譬如说现在有很多叛逆，是，那很多这个一叛逆的小孩呢让父母感觉头痛的时候，他就想用控制性的这种教育，无形中，对，无形中就会就会有一种控制性的哎、像我们看常常看一些节目他们就会这个衡量说这个情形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结果出来，可能都是父母讲了一些话，是，黄宇，你去，不要，你干嘛跑到楼下去啊？干嘛那么晚了还跑到楼下去啊？啊，对啊，那我同学来找我啊，同学来找你啊，他约我去喝杯个东西嘛，就在拐角的。那么晚就不要出去了，很危险的。我是为你好啊。不行啊，那个我的同学嘛，那我只是他只是要交个东西给我嘛，我只是下去跟他稍微聊一下5分钟，有什么关系啊？是，所以说两个人的想法不一样，而且你穿的衣服又这么暴露，对啊，暴露。那么晚了跑出去，我感觉我是做母亲做父亲的，我就觉得这太危险了，当然会不准你出去嘛，对不对？可是很有趣的这个女儿就讲，那我先不露的话，难道70-80才露吗？像你这种年纪露吗？对啊，露个那个大肚皮嘛。那我是为你好，外面很危险。真的，所以那你说真的，你不要问我为什么，这个我就是想要这么做，就这样。所以说一种时代不一样啦，对，你这个老古董。是老古董，但是都是为你好啊，对不对？那你以后会感谢我的，对不对？我怎么知道？我怎么知道？现在那个这种限制性啊，这个我可以去告你。是，所以说这个在这个方面呢，就是说我们做父母的啊，有一种讲是说我们有一种要控制，或者尤其在美国，他不可能说你讲什么他听什么。但是最常见到，但是就是亲情勒索，亲情勒索就是。我是为你好，或是道德性的绑架啊，道德性有道理，你就是不行，这么晚了，这个外面啊，这个治安那么差，万一你有事情怎么办？是，确实啊，就是我们会操心啊，对不对？对对对。那尤其是我记得我刚来美国的时候，哎呀，小孩子啊，高中的时候开了一个 party 啊，开个 party， 其实讲起来也是没有什么，可是他就到时候10点、9点、10点，等到还不回来。
一直不回来，十一点、十二点，哎呀，你就开始天下父母心了，一进门当然就没有好脸色啊，没有好脸色的这个时候，母女之间就会有冲突了。对啊，那他就会讲啦，为什么姐姐可以，我不行，都不行。没有，有些姐姐过了二十岁，父母亲会松一点，还是不行。对啊，反正就说那时候，就说你会觉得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那个时候孩子真是父母难为，父母难为。对啊，有时候等他们长大了，他们做父母的时候，他们就了解我们那个有些问题是不能解决的时候呢，我们当时看到这样情况，当然那么晚一直等，一直左一部车看了右一部车看，是不是一直等等到你都会生气嘛，对不对？对啊，对啊。好，那最好呢就用别人来讲了啊啊，对对对，这个用第三者，而且是不认识的最好。嗯嗯，所以呢，我的命理这个咨询呢，很多妈妈就带着小孩来，孩子 来跟我沟通，是，还跟我沟通。你是用命理的方式还是用什么样？对，用命理的方式告诉他。啊啊，那我们用命盘一打出来，大致知道怎么一回事了。然后小孩坐在这边，譬如说有个妈妈好了，她的小孩呢教了一个。黑人，其实也没什么了，在国外这个很平常的，可是中国人很奇怪，就是不能叫黑人。中国人听到就那个哦，那这个小孩他是大学，这个黑人也是大学，能上大学都是不错的 NYU 哎，然后母亲就是以死来逼，你如果跟他在一起，我就去自杀。哦，你这个是与母亲的相比，我最近知道的一个案例是真正的，到现在还没解决，就是父亲不与，母亲还好，母亲就是说，因为女儿也是交了一个黑人的男朋友，还不错，女儿很非常，因为前面女儿交了两个白人的男朋友，我们当然不是种族歧视啦，只是说这是一个事实的引述，那结果呢，结果反正就没有结果，那个女孩呢都没有结果，而且男的都是啊玩一玩，反正就没有结果，那结果这个人呢是真女孩跟她妈妈说，我要的是一个温暖，是一个真心对我，她说这个人他就真心对我，她妈妈还好，可爸爸就跟你讲的以死相逼，你的是妈妈以死相逼，两个都是真实的发生。对，然后这个事情啊，这应该是大概30年前。三十年前啊。这个女孩现在已经50多岁了。对，那嫁了没有？后来嫁了一个白人。哦，还是嫁了。但是这个黑人呢，他妈妈逼他，然后就你知道，我们有些妈妈就装病啊，哎呀，我好虚弱哦，怎么样？你这个不孝女啊，你看你把我气成这个样子。就这女儿很孝顺，就跟这个。黑人分手了，可是也很不幸，这个黑人在毕业好像2年以后去世了，然后这个女孩子就觉得是终身遗憾，对，然后这个女孩子哦，这真正就你们的这是真的命理的，然后、这个、我的那个在正进行式还没有结果，然后这个女孩子就20年不结婚，气死她妈，哦，这样子，她就是这样，她不是结婚了吗？你不是说到后来啊，差不多前2年结婚了。哦，才结婚，是已经差不多50多岁了吧？是50多岁了，所以这个就是父母难为嘛，哦，对啊，父母难为，其实让他母亲一直焦虑，哎，我的女儿一直不肯结婚，然后他就跟他拗着，你当初就是让我跟这个人分开，那我就是不结婚，你气死活该。这个就是在现在来讲的话，父母难为啊。其实我们现在以我们目前的状况来讲的话，我们对这个种族上的一个怎么讲分别的话已经没有了啊，慢慢就会开通了，对不对？对啊，只要是两人相爱，像我有个朋友，他的女儿是当老师，结果到那个墨西哥去，墨西哥还是哪一个波多黎各，反正就认识一个男孩，结果后来。就结婚啦、结婚了，然后好得很、啊、而且又生了两个儿子，对啊对啊，混血小孩漂亮极了啊、都很好，所以他女儿也是含着中规中矩的一个这个我们回到命理来说，当缘分来说，躲都躲不掉，但是缘分走的时候就会拿都拿不到，自然就分手了，是那所以有些母亲啊或者是父亲啊这种事情来跟我谈的时候，我首先就看看命盘，觉得这个命盘哦，这个可能就是他的真命天子啊，那就可能就我会劝他用另外一个方法去跟这个父母亲沟通。但是如果说一两年以后会分开的话，那我就叫小孩坐下来嘛，用命理跟他讲，然后你如果不相信的话没有关系，那就
交往无所谓哈，那你就稍微清醒一点，稍微退后一点，不要那么的热，太热的话会发生问题嘛。那母亲也不要说太去，就说如果母亲就不要太拒绝这种事情。那你们要约会可以到家里来。在母亲的监视范围下进行的话，那像这个真的缘分走的时候，留都留不住，留都留不住。而且现在的你刚才讲说要到家里来，父母其实也很难。因为你跟小孩讲一下，还说我觉得好的话，我自然会带来。那我就跟他说，那你带来的就已经好了。但是还是可以用道德劝说来。所以父母难为嘛，对，对不对？那像这种情形的话，譬如说，这个小孩天天到家里来，那妈妈在那边晃来晃去，这个人会不自在，可能慢慢就疏远了，这是另外一种的方法。所以我们用简单的方法把它解决掉，其实也是蛮容易的，蛮容易的。所以我们今天的主题呢，也就是说父母难为啊，父母难为，可是儿女呢也难做。也不容易，所以最好的一个方式就是彼此的沟通跟相互的了解。对，然后呢，如果黄老师还有，如果你对这个命啊，命是有的，但是呢，也可以基于我们的个性来更改它，就是说，你的个性改了，可能你的命就也跟着改了啊。对，那可能说我命中里面就有改个性的这个命。也可能是啊，我们会参考命理，然后去做心理咨询。好，我们今天的父母难为就在这告一个段落咯。好，我们的闲谈啊，也让所有天下的父母亲都能够去谅解了解，然后跟孩子呢有个和平的相处。好，对，再见。好，黄老师，谢谢，再见了，再见，拜拜，谢谢，拜拜。